订阅优酷全明星并回答对结尾的问题，就有机会获得我的亲笔签名礼物。有请本期主讲人华晨宇。Hello。优酷全明星不只是明星，我是今天的主讲人华晨宇。其实今天来就是随意一点，然后开开心心、轻轻松松的聊聊天，拜拜。其实接触音乐的话，小时候应该是一开始，我家里人让我学音乐，然后学的是那个长笛，那个时候好小嘛，大概六七岁的时候，一开始学长笛的时候也没有很喜欢它，也没有就是没有很感兴趣，然后就是有一种在学习语文数学的感觉。我基本上都忘了学习的过程中什么样的，反正就是没有很辛苦，就是每个星期老师会给我布置很多的练习曲啊，然后还有让我去听很多的那种，就是他会给我很多的，那个时候听的是叫什么磁带，然后我就经常听着听着我就吹，然后有时候吹的时候就不看谱子自己改，对，然后就给老师吹，然后老师也觉得挺好的。但是老师会让我完成每个星期的作业，然后我过一个礼拜去上课的时候，我要是没有吹下来，老师就会发脾气。后来又被家人去要我学钢琴，然后学钢琴呢我也没有很喜欢它，然后就是学着，就是也像学语文数学一样，然后学着学着学着呢，我就自己研究那个即兴伴奏，会了即兴伴奏之后呢，我就开始尝试着去写歌，然后一开始就去模仿那些写歌的方式。第一次写歌是在好像是六年级暑假的时候吧，然后我就自己写歌，然后写歌就尝试着去模仿，那时候模仿谁啊，我忘了，就是模仿那个吉他书里的歌曲，好像还有港台的一些中国的一些流行音乐。因为我写的第一首歌，我其实是还就是还很激动的，然后很激动之后呢，我就觉得那我写一首歌，可是我又不会填词，那我找人帮我填个词吧。然后我就找了一个我们班上成绩很好的一个女生，然后她的语文很好，然后她就帮我填词，然后她就给我填了一个那种很就是情情爱爱的那种。对，可是我写的时候是没有脑袋里面是没有画面的，因为我说我是在模仿嘛。我只是模仿那种情歌在写，反正我小时候有情书，对，我有收到过情书，就是那种就是有点很就是有点反正挺肉麻的，但是我不知道是谁写的，对，他有些人是不写名字的，所以我也不知道是男生还是女生。开玩笑的。哎，我以前有过一次追过女生，我不知道那个人叫什么，然后我也不知道他是哪个班的，就是我也没有问过他，对，就从来没说过话的那种，我以为他是个哑巴。就是他好像因为我印象里见过他的时候他都是没有说过话的，所以我以为他不会说话，反正就是头发长长的，然后还挺像一个就是他长得其实很普通，我也不记得，反正我就还挺喜欢他，但是我也没有问过他，我也没有找别人问过他，我也就是喜欢了一段时间就没有了，因为我成长环境让我会很内向吧。高中的时候，那个时候学校是会有分那个文化课的班和艺术班，然后我就想，哎，那既然分这个班，那我就报一个音乐班嘛。但其实是我偷偷报的，对，我家人其实不知道，我爸爸他不知道我去学音乐，然后反正我爸爸就突然有一天他知道了，对，知道之后呢，他还是肯定第一反应是反对的，就说让我不要学音乐，让我退那个班，从那个班转到文化课的那个班，因为
家里人嘛，可能大部分的父母都是一样，就是很怕自己的小孩去学艺术，因为艺术这条路是很不好走的。后来是因为我特别喜欢，然后跟他说了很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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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然后我把他给说服了。正是怀着对音乐的喜爱，华晨宇决定报考武汉音乐学院，但高考却没有想象中的顺利。因为我高中也是在武汉嘛，然后我想那我就留在武汉上学算了，我觉得跑到外地太麻烦了。对，因为我当时我记得我专业分过了嘛，然后我的文化课没有过，差一分嘛。对，然后我就那就复读一年吧，考不上的话就算了。对，然后我就很轻松的复读了那一年，而且我复读的时候我并没有说这一年是我要复读的，所以我就要很努力的去学习或怎么样，我并没有，我反而就是还是跟平时一样轻轻松松的那种，就是跟平时上学状态是一样的，也没有很刻苦，就是很随意的，然后到了考试那天就去考了。我大学跟我平时的状态都是一样的，就是我是那种很懒散的一个人。对，我也不是很喜欢去学习的那种，就是我是一个非常懒的人，而且我就是那种学校里面的那种就是问题学生。对，就是因为我总是迟到啊什么的，因为我太爱睡觉了，就是那种，然后对学习也没有很上心，因为我觉得为什么只有学习才是唯一的出路，我不这样认为，所以我就选择了一个我自己最喜欢的东西，然后我就去学它，并且我去很认真的去做它，我做一件我喜欢的事情，我觉得在这件事情上我可以创造很多奇迹出来。我小时候就有想过以后要是能有一个自己乐队就好了，然后后来上了大学之后终于接触到了有会弹吉他的，有打架子鼓的，有这种那种就是各种乐器都会的。很巧的是他们找到了我，然后就说想玩乐队，然后我就说那好吧，那我就去试一下。后来去琴房的时候，然后就随便唱了一下，然后他们就觉得啊，那我们要跟你一起玩乐队。其实我们经常旷课，就是我们乐队一起的时候，就是我们每次上课都永远都是坐在那个教室的一个角落的那一排，然后就是离那个后门，就是教室的后门非常就在门口，我们坐在那一排，然后那一排大概有个六七个座位吧。然后我们乐队刚好所有人就把他站在那一排，然后每次上课上了一半的时候，就说刚刚那个曲子还没有排完，我们回去排吧。然后就说好，走不走？走不走？走啊，走不走？走，然后就跑了。会在班上找一个人说，就是说，如果他再点名的话，就给我们打个电话，我们就再跑回来。我们基本上天天都在排练，就是那个时候。因为我是队长嘛，然后然后我就会乐队的排练时间还有歌曲什么的很多东西都是我来定，我很自私的，因为我每次按照我的时间来，就是比如说早上比如说我乐队的贝斯手君君，他是每天都很早起来，那个琴房是七点钟开门还是反正就是七八点钟开门，他很早就会起来，然后就会在琴房里面，就是在琴房等他开门，然后就去练贝斯了，就弹贝斯，然后就练一练就练一整天。但是早上我从来都起不来，然后我就会说，那你们早上去就先自己练一会儿吧，然后等我起来之后我们就去排练。对，大学我很少出现在学校啊，我那个时候只有90多斤吧，好像，特别瘦，那是我最瘦的一段时间。我走路随时都会被风一吹，就像叶子一样。被吹走了，所以那个时候他们就总叫我叶子。就是我在上学的时候，我也没有怎么想要干嘛，因为但是老师有跟我谈过，就是说，也许就是或者留学要当老师或怎么样，然后我觉得都行，然后
但是后来我自己也没有考虑过，因为我总觉得想那么多也没有太多意义，顺其自然，等毕了业之后总是会有一件事情可以等我去做的。对，对未来没有过多计划的华晨宇在大三时参加了快乐男声，他万万没想到这个比赛彻底改变了他的生活。我参加快男呢是因为是长沙有一个人，他就是来到武汉，然后他就来找我，然后找我呢，然后就对我特别好，然后他就请我吃了一顿好大一顿餐，吃了好多肉，然后我就觉得哎这个人还蛮好的，然后他说你去长沙吧，你去比赛吧，然后我长沙有超多好吃的，然后说什么，他说他会带我去吃遍那里的小吃，然后我说那好吧，那我就去吧。选这首歌是我自己觉得好玩，我就去选了这首歌，因为我本身也无所谓这个比赛，我觉得唱了就唱了，对，然后就玩一下嘛。然后因为当时就是我去参加比赛的时候，就是在参加之前就会有工作人员问我，就是要报曲目嘛，他说你能不能报你的原创，我说原创好吧，那就报吧，然后我就报了，其实是这样。然后我就想，那既然这样的话，反正也原创也无所谓，本来就是玩一下，然后那我就去了。因为我也没有上过电视，所以我也不知道那个感受，我也没想过，因为我不知道生活会不放大，因为我觉得那就是一个我的状态啊。然后，但是我的状态肯定会有某一个特点会让人记住，然后也会因此而被放大。我就是我，是颜色不一样的烟火，天空海阔。华晨宇凭着他独特的性格和唱腔收获了超高的人气，并因此被大家称为火星弟弟。我当时一听到这些外号的时候，我说哎，为什么呀？对，然后但是就觉得那还挺好玩的。对，因为我不在意这个叫什么称呼，对，我从来都不在意这些，包括我上学的时候一样，就像好朋友给你起一个那个外号一样。因为大部分的人，比如说只有关系好的人才会给你起外号嘛，而且起的外号都是那种很奇怪的那种，你们所有人这样叫我也不会掉块肉。对，我还是有肉吃，该吃吃，该说说。我有时候会给快男小伙伴打电话，大半夜，我给左大爷啊、张洋洋啊他们，有时候我会去聊他们。就是我打电话的时候，比如说我给张洋洋，然后我打电话，大家我说喂张洋洋啊，拜拜。然后他就会给我打过来说，他张洋洋性格懂的就是各种骂的。对，他们好像没怎么整过我，但他们天天都在叫我起床，烦死我了。我有看过那个叫我起床的那个视频，把我帅呀、啊、打呀、啊、那种，然后就是对，就是晃我，然后还有给我按摩的。Okay.